有一天我心血来潮骑的旗杆机，骑着旗杆机就拉到小地标，热雨，还来你想你，我记你的把车哭了，赶紧去。晚风轻轻地吹过他的银发，他笑着等开心，慢慢走回家。这不是叫吓得不得听的。幸福有时候不说话。坐要有坐相，站要有站相噻。你不晓得贵州的，俺们上学老师都不要你。你要上了。那你们当文盲啊？上学好玩得很咯。好，我去弄饭。跟着光的他往前。我弄个白白南瓜焖排骨，排骨选这种前排嫩些。这边的姜丝什么都是倒入生抽、蚝油、盐，淀粉水可以多加点，抓润盐10分钟。洗2个白白南瓜，这届的白白南瓜品质特别好，价格还实惠。这么一箱到手16.8，这个南瓜整块又肥又糯，把它切成点芽芽，我再蒸一个，开口喜欢吃。锅里铺一层南瓜，再还把排骨放上来，把汤汁儿淋上去，盖上盖子，小火焖个20分钟。好了，碰下你。我炒2个菜，蒸的南瓜也熟了。又肥又糯，绵绵的，好甜呐！有的白白南瓜吃的肥夹夹的不好吃，这个白白瓜又肥又糯，好吃。嘿，也不带来了。各带一个吧。我带一个了。我来一个。那刘发横吃，挂一个。我也发横吃。啊，你也要发横吃，好来，哦，你要哪个？俺给你加，哎，就是。这俩小猪的凉菜。还有好吃是吧？假如你喜欢的，不行。